嚟緊星期六，馬會將會越洋轉播紐西蘭、澳洲以及南非嘅賽事，合共12場。即刻睇下我哋 DWQ 賽馬頻道嘅心水，幫大家 win Q T 齊中。S1 第一場，開跑時間為上午10點29分。5號亂世飄芳，2號風行調走，8號遇上你，1號萬全之備。S1 第二場，7號靈機一到，1號御獵林區，9號花田名區，3號長堤碼頭。S1 第三場，6號揚帆紀元，5號終極回歸，12號遊天下，3號真紅。S1 第四場，1號金水準，3號路過巴黎，8號土沙霸王，15號秋榮，4號卓見。S1 第五場，3號不汗如流，11號百麗駿，9號野黑豹，5號河畔美鎮，10號蒼鷹飛。S2 第一場，開跑時間為下午1點15分，1號海動奇景。S3 第一場，開跑時間為下午1點35分，1號深秋暖男，9號紅裝力正，3號引述，2號雅典核心。S2 第二場，開跑時間為下午1點55分，2號尼河市鎮，13號劍蘭花放，4號天使之金，6號好力區，5號花之宮。S3 第二場，開跑時間為下午2點15分，6號祖麗星，7號星彩女兒，3號全能鐵衛，1號無私銀行。S4 第一場，開跑時間為晚上8點25分，1號迷迷蒙，3號充滿電，7號風鳴湖畔，9號善佳麗心。S4 第二場，1號揚帆高恩，2號分白影，4號誠信之馬，8號艾路芙蓮。S4 第三場，1號防守，2號再度遇見，3號真王子，9號叮咚巷。